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老沈啊。这两天啊，评论下方很多粉丝都在问我这个车到底是多少钱啊？这个车呢，它跟玩具车不一样，它属于模型级别的。然后这个车的价格呢，也要超过1W 以上了。正常的话在1.5到1.7左右，看配置。这个车呢，它因为仿真度是跟真车差不多的。咱们现在试一下它的举升能力啊！打开发动机，这个发动机啊，它不是正常你们真车上面那种发动机啊，它其实是一个升组。咱们现在把这个顶起来，看看这个力气是非常大的啊！你看，包括我用手按，可以按不住的啊！现在应该有几十斤，动力是非常强的，它的举升能力。使用的是液压油缸啊，用液压油的。好，把这个轮片拿掉，有点倒。它用的，你看这个是跟那个真车一样用的液压油的。好，再提一点啊，咱们往前开一点，往前开一点。